走吧，这一个个啥也不是，让人扑克完了，这不回家了，上去抓狗头人去。别算上。 严阵以待，上来就坑我，他们也算上。 狗头人前期是不可能让他补刀的。 不过这一波呢，一个一技能把别人全收了，推线儿，让他好过了。没事，我们先把线儿推进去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 先补个兵升级，锤中锤，太易，吊晕锤，锤，锤，反斜中锤。其实我也可以不换的，但是呢，我觉得不换他有点太亏了。把他们也算上。 换他，才能显示出来我们的狠，知道吗？一个人打俩把，俩都杀了。看招！好像刚才点盐加个红 buff 被动烫，能烫死吗？能不能烫死？我也不太清楚。 为什么不吃饼干？吃饼干也死，算了，算了。兵线往我这边推，跳锤，锤，锤，眩晕锤，锤，不锤，锤，跳锤。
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九分钟给血。三个六啊，三个六，等狗头鹰回来，我们可以直接一锅倒他。真敢 Q 了，我操！ 狗头鹰真敢 Q 啊！这波兵线一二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可以不推。下波炮车兵回来继续干。 没想到吧，又回家了。 最好能这波塔下把他杀了，这样他就彻底的爆发，把他们也算上。 你跑了是啥意思啊？开完大家几宝，我以为他要干了呢，打一半跑了，还得他妈我闪现追，跟我玩勾引。 来一波厕所回城，很久没在厕所回城过了，回家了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把水银还吐出来。 下路怎么二塔都没了？啊？怎么回事？把他们也换上。
哎，这塔皮都能吃着，快点把一塔拔了，这二塔已经没了。快走，等它尘埃结束。点血，女警别来推我的塔就行。把塔拔了。我靠！好看不，加多？你去看。我们这武器大师没有三项，不太行。没有三项就去中路，有点太早了。最起码得两件套才能去跟他们打，一件套就单带了。漂亮。有跳弹，走，走位，不吃 Q。哎，再见。严阵以待。好贵呀、啊！我都把二塔推了，三项都出不来。没想到吧？我又回来了。现在有个问题，就是去上路还是去下路？看招，去上路吧。我去下路，这狗头人要吃塔皮了，不让他吃塔皮。防御塔皮结束了，即将脱落。去下路女警也没有赏金。把他们也算上。Hello。打得好快，走吧，严阵以待。跟我来个人来。挖波中，这边中路没有人，直接开大招走位，看他有没有闪啊！叫谁送谁？想要小点心吗？让拉克斯给我 K 了那800块钱。早他妈不放大了，早放大打打资源，黑银头一个来一个。没想到去下路带线，我又回来了。你这挺有意思，你狗头人不冲冲小兵。看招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出招吧。
面前出来，这不也死了吗？谁碰谁碰谁。把他们也换上。打龙啊，去打龙啊。三打一啊，怎么三打一，精彩。对面的狗头人甚至连个耀光都没有，他都打不过，连个耀光他都没有，抠兵也没抠几个，耀光也没有。踢回来，我又回来了。小闪现，记着点啊，这个女警现在应该是有闪，小闪现。也算上。狗头人想抠石头人，你好像上路杀完人有点找不到北了，一看我一看。哎呀，表问题。把这罩给他破，这人挺多呀。嗯，人这么多吗？跳走。我有队友。狗头人要干嘛？哎呀，好痛！闪现扣漂亮，好扣，我 nice！ 哎呦呦，我的人头啊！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把他们也算上。女警上高地了，找女警呢，严阵以待。等着给我换了，我先把这个裹着给他吃了。打大龙去吧，去打去。没想到我又回来了。你们打大龙，我看看我能不能杀个人。这谁给我？哎呀我，这谁给我开了个果盘？真客气。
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他们也算上，我们走一下啊，这个位置指定全是人，把那大龙帽给他脱掉。居然没什么人吗？严阵，那我上高地了。瞅啥呢？晃啥呢？哎呦我操，这女警连E都不放的吗？没大。哎。哎，小法师一直追，我靠。不，这女警头太铁了吧，她连E都不放。我要知道他不放E，我就闪现杀他。咱不知道啊，不知道这女警头这么硬啊，铁头功。有闪有 Q 怕什么？你有闪有 Q 也怕 E 啊，即使你把他晕着了，他的 E 打着我减速了，我也追不上，那小法框我一下我就死了。他减速他就不能吃，去上路吧。哎呦，严阵，这女警是攻速流派的。Killing spree。他进入到了草丛之中，让我看看是哪个草丛。嗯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没想到我又回来了，真能推呀！人呢？看招！没眼儿啊，兄弟！出招吧！我也有个眼儿就好了，我没有眼儿。没事，我们推吧，他推我们也推。把他们也算上。
先不着急推，有可能人有点多，撤一手，五六个人，这不是找吧，把夹儿踩了。下路两个，下路三个，那没事了，我们继续。严阵以待。把他们也算上。软弱无力。兄弟，你追我不行了，他有红 buff。严阵以待。把小龙拿了，真勇！哎，真勇敢！这是一个勇敢的少年。我看看这中上全掉了，你们守哪路？中路不守就守我上路，你像个精神病似的，你不有病吗？中路不守，守上路，这家纯精神病。不能来，他们连上中路都不守，他们能去大龙吗？耶，还真去了，但是死了，就梦魇一个人去。把他们也算上。去下路，双抗二百。我如果开了大招，双抗是四百和三百，和三百七。还有谁？
不守，又不守上路，又守我，我连塔这回都没推，又守我。他们自己家都不用，我有啥好分的？我一个人好欺负，欺负人呗。破窗而入，然后人狠话不多，把。